好，很感谢国一希望带来这么精彩的演出，非常的雄赳赳气昂昂哦，而且非常整齐划一，然后男女生都非常的活泼。那我们今天呢的圣诞歌曲呢已经到一个段落了，大家玩得开不开心啊？听不到玩玩牌开不开心？好，非常好哦。那现在呢，校长已经来到我们的会场，那我们可能各位请校长来给我们给大家鼓励一下。谢谢我们英语灵异科的老师啊，举办这个活动，还有我们萧和盛啊协办，我们教务处啊学务处都在这边帮忙。当然，这表演有好，有比较不好。不过我看各位呢，都相信在准备的过程，虽然时间很短暂，可是。你一定是很认真在准备。我们歌曲比赛是一种音乐，音乐当然是一种时间的艺术啊，最重要是节拍，还有你的韵律有没有感觉。那因为我们是强调英语，我们也希望这个圣诞歌曲比赛提升各位对英语的兴趣跟能力。你们每一班不管在服装动作上都有不同的差别，我相信在这个活动的表演会给各位增加舞台上的经验，有的人也许天生就是一个好的表演者，所以一上台他能够很大方很高兴的自然表现出来，有的人可能个性比较羞涩一点不好意思，不过多上台我相信对你每一次的经验一定都非常的好。那这边我们等一下我们会请我们音乐科的老师还有英语老师来各位讲的，那还没有讲的我大概稍微提醒一下啊。我们这也是校庆活动之一，第二个也结合英语音乐艺术表演或美术其他方面的同整课程。那我们上台表演不管表演什么，你必须要表现得很高兴啊，要微笑，不要好像人家欠债欠很多，觉得哭丧的人都不好。第二个动作很重要，要配合你的曲子。刚才呢，有一班可能在发糖果的时候，这会带来愉快，可是发的过程好像动作给人家感受不一样。就像我们在发糖果的话，如果是这样发的话，代表是什么？是一种善意，对不对？我看他的同学哦，好像这样，那动作就不一样了，对不对？好像是你的仇，你是我的仇，我要把你K 到。那个表情本来是圣诞节嘛，代表大家欢乐，所以一个小小的动作。会感受不一样，不过大家没关系，都是一种学习，错误的动作也是一种我们学习的很好的时机。我们要再批评哪一班，这个不影响裁判，因为裁判的分数都打完了，不会因为我讲了就改变。我相信是说有些小的动作会给人家的感受不一样，尤其合唱，我们人与人之间相处。合唱你要节拍，拍子要对，该你出来就出来，
该你小声就小声，有的有主唱，有的有谁，有的比较配音，有不同部门会有配音，所以该你主唱你就大声，该你小声就小声，该快就快，该慢就快，所以合唱是一种团队的精神。我们希望，借着很高兴看各位的表演，也带来大家的愉快。我相信今年圣诞节是一个美好祥和的圣诞晚会，祝大家新年快乐，新年快乐。那更要谢谢什么？今天的裁判，请起立好吗？啊，面向后面跟大家鼓掌啊！不管你得到名次几名，都要感谢他们。今年他们颁的名次，啊，请坐。那我们这个就请裁判跟大家鼓掌，一定会输掉很多了啊！那我们就请主持人继续啦。也是用欣赏的眼光说，我可以做比他更好这样子。好，那当然今天最辛苦的除了是对老师之外呢，还有各位同学才是真正最辛苦的，对不对？来给自己一个爱的鼓励呗，来。好，那你们是不是要现场要评分呢？还是要什么时候宣布？没有吗？没有，我们要现场评分啊！好，那我们让麦克风再交回来给。给英文老师，好，请英文老师做讲评。好，谢谢黑老师对我们的讲评。那既然是英文圣诞歌曲比赛，那我们可以请我们的英文老师，可以请碧红老师还是思雨老师，为我们来做个简单的讲评一下吗？好，那我们来谢谢碧红老师。还有一些老师呢，是各位同学需要感谢，就是你们最亲爱的导师。我相信导师也应该出了很多力帮助你们哈。那我们请各位同学给你们最亲爱的导师呢，来自爱的鼓励，预备，来。今天大家表演的都非常好哈，毕竟上台就是一种很棒的勇气哈。那我讲解一下这次大家的优点哈，那缺点呢，也希望下次有同学还有机会的话，可以好好的再去琢磨加强。那首先我先讲缺点好了哈，缺点呢，其实大部分的同学，很多班级大概有一半以上有共同的特色，就是尤其是前面出场的几个班级都很可惜，可能是太紧张，然后音量又太小。好，觉得真的很可惜，其实咬字都很棒，然后声量就是差在声量哈。然后呢，第二个呢就是音准，好，我想可能音乐老师有感觉哈，有些高音都拉不上去，好，那这个可能就是还需要加强一下。然后有的班级听说呢，不会唱就叫他有动作，好，那会唱就叫他大声一点。对，的确哈，如果会唱的，很会唱歌的同学，就叫他唱大声一点；那不会唱的呢，就叫他呢做一些其他事情，大家分工合作。然后呢，有少数几个班级呢，很可惜，可能是练习不够，然后队形啊，或者是秩序都需要加强哈。其实大家都看得出来。那大致上的一些缺点呢，还有一样就是伴奏的乐器。
像有一个班级，我记得是国一四班用铁琴伴奏。那其实铁琴是一个音乐非常很有特色的一种乐器，可是呢，我觉得蛮可惜，就是中间有一小段好像唱的部分跟铁琴搭不太起来。好，那这个部分呢，其实应该要再注意一下。那接下来讲的是优点，哈，优点我就点班级了哈。首先呢，哈，我从后面最后面最后面上场的国一七班，其实真的应该得到最佳勇气奖哈，因为其实大家都已经听了同样的歌曲，听了很多遍，可是他们表现的还是非常有精神哈。然后呢，还有国一四班。刚刚有讲他们用铁琴的这个 idea 也很好，国一四班还多了一个其他班级没有，就是分部唱，有时候女生唱，有时候男生唱，好，这样子会感觉上声音会比较有特色。然后呢，接下来是国二一班，好，国二一班的指挥好非常有特色，然后他们的道具是真的很抢眼哈。那我不否认道具是有一些加强你们表演的效果。那接下来是国一九班，好，国二四班，还有国二三班、国二二班这四个班级，老师觉得他们的音准都很棒，高音都有高上去哈，所以这真的是你们很不错的地方。那最后一个要称赞的班级就是对，还有国一六班，声量也够大，音准也够好。然后最后一个要称赞的班级就是呢，国一八班，一开始呢出来就声音很大，然后每个同学脸上都有化妆，然后每个人脸上都笑得非常的开心哈。所以说呢，这些班级呢，他们表现真的很用心哈。那我们再给这个班级一个鼓励的掌声。到一段落啊，那很谢谢大家的参与。那刚才评审老师说了，因为大家都表现得太优秀了，他们真的很难评分，所以结果呢，可能到下礼拜三才会周晓，那才会揭晓。Sorry， 所以大家敬请期待喽，好不好 ？Well, time flies. It's the end of this contest. And thank for all of you coming to our Christmas chorus contest, and I hope you enjoy it. And we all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next year.Wish you all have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Bye. Sayonara. Bye. Bye bye. Yeah. 我要感谢一下，就是所有的工作人员，我们这么精心的布置会场，然后帮我们架设麦克风的工作人员，然后还很辛苦帮我们布置会场啊、钢琴啊这些布景的工作人员。好，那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来谢谢他们一下，好不好？谢谢他们，教官。